今天这个视频啊，特别适合你记下来，然后在喝酒的时候吹牛用啊。说完这一段的话，量都得涨二两，是吧？不但要听完，还要转发收藏。在长征五号之前啊，其实咱们国家的所有长征系列运载火箭都是东风快递，所有的主力运载火箭都是异型，就是东风五号改。而在长征五号和长征六号之后，咱们才有了专门用于航天的火箭。三分钟，咱们把我国的长征系列火箭捋一遍。二战中，德国冯布劳恩造出了 V2 弹道导弹，战后被苏联拉走仿制成 P2 啊，不对，应该是 R2。那解放后呢？苏联把这个 P2 送给我国，仿制成了东风一号。东风一号的加长版东风一号 L 其实就是东风二号。东风三号呢，把酒精发动机换成了偏二甲肼发动机，飞得更远了，但是它还是个单级的，还不够远，于是又加了个第二级，这就是东风四号。在东风四上加了第三级固体火箭的就是长征一号运载火箭，航天初代目。东风四号飞得更远了，但是它还不是一个洲际弹道导弹，于是呢重新研制了偏二甲肼的摆动发动机液发20，加粗加大了，就有了东风五。长征二号几乎就是东风五号啊，它是个二级火箭嘛，一级是液发20，二级是真空版的液发20，再加四个小油机，专门发射低轨道重型卫星。它再带四个助推器的话呢，就变成了长二捆，也就是长二 E 以及后来的长二 F。 助推器的这个火箭发动机大体也是液发20改，而给东风五号再加个液氢液氧发动机的第三级，这个就是长征三号。这个氢氧发动机如果是液发73的话，那就是原年的长三；如果是液发75的话，那个就是后来的长三甲系列。在没有长五的时候啊，这个长三飞的是最远的，什么同步卫星啊、探月啊，都是它。然后长征四号是当年跟这个长征三号并行研发的，其实啊就是担心万一液氢氧发动机搞不定，得有个备份方案，于是又搞了个偏二甲肼的第三级。所以呢，东风五号如果再加上个偏二甲肼的第三级，这个就是长征四号啊，看见没？在这之前啊，长征它就是东风。这种情况从长五开始它就不一样了，长征五号一级用的液发77液氢氧发动机和助推器用的液发100液氧煤油发动机，它都是新研制的。这两种发动机的燃料太难伺候了，不适合直接做武器，所以呢跟导弹这就现在没啥联系了啊。这些火箭发动机再加上一些小的发动机，就构成了未来一段时间咱们的航天发射主力。比如说助推器如果用液发100，新一级液发77，二级液发75D， 这个就是长征五号发射火星探测器天问一号以及月球探测器嫦娥五号的那个啊。不要二级的话，就是长征五号 B 发射空间站用的。如果是一级一台液发100，二级一台小煤油液发115，三级一台偏二甲肼的液发50E，这个就是长征六号，一个简化版的小型火箭。一级如果是两台液发100，周围再绑四个液发100，二级再有个液发115，这个就是长征七号，专门打天舟货运飞船的。把这个长征七号的这个四个助推器啊拆掉俩，再把二级的这个液氧煤油的液发115换成长征三号甲级的那个液发75，就是长征八号。长征九号咱不太清楚啊，长征十号是当年第一回咱们想要载人航天的时候定的，后来这个难度太大了，最后就下马了。至于长征十一，它还是个固体的，是吧？这个可能就又和沾上关系了啊，毕竟现在洲际弹道导弹也都是固体的了嘛。长征系列火箭咱们这就全讲完了，发现没？造火箭有点像搭积木，拼拼凑凑呢就是一个新型号，这个叫做模块化设计。看起来呢我们有这么多的火箭型号，其实只是名字多而已。模块化设计可以显著的减少研发和制造成本，毕竟啊一台发动机它生产的越多，这台发动机它就越便宜，这个叫花小钱干大事。所以这回你明白了吗？点赞加关注就可以下课了。